你看平坦的这一面，以及呢，他有没有看到微凸粒子的这一面？这样的面呢，其实它可以温和的去去除我们的老废角质。像我之前有一度脸部烂掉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只是可能用到不适合我脸部肌肤的卸妆产品，它就会导致我的油脂堆积，然后变成什么内包式粉刺。我只能说很想死。我今天来介绍这个 Artbreak 这个牌子 ，EWG 绿色等级天然环保的标章，是一个卸妆产品，它还可以做保湿。我觉得这件事情就厉害了。你看它的盒装、包装，所有的节目、所有的老师，甚至所有的艺人和网红都有介绍过。第一，你看。所有都是有经过封条，它并不是开放性的。假如你今天这样打开的时候，你发现到没有这样的保护膜的时候，你就要担心它的成分会不会因此而氧化。然后呢，它这样的化妆棉呢，来给大家看一下，你看平坦的这一面，以及呢，它有没有看到微凸粒子的这一面？这样的面呢，其实它可以温和的去去除我们的老废角质，有点像在擦化妆水的概念呢、啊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保养的概念。那假如你真的不放心的时候，你还是可以浅层的去做一个冲水的方向，给大家看一下，你看有没有黑眼圈跑出来一点点？你看有没有化妆、卸妆、化妆、卸妆？有。有没有？它卸的真的非常干净，一张而已，它完完全全是超级干净。你会发现到，你看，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脸。卸得非常干净，然后我这边卸完，你知道吗？我皮肤是那种咕溜咕溜的、滑滑的，它不会有那种黏腻感，它不会有那种负担感，甚至让我皮肤感觉是洗完脸的焕然一新的舒服的感觉。然后呢，当中呢，其实有时候我在弄这种东西的时候，我就会测试它，它会不会让我皮肤很痒？完全不会，有没有刺激感、微刺感？不会，很舒服。然后它会不会有被磨皮的感觉？不会有，真心推荐给大家啦 ，Artbreak 这样的卸妆棉。